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哎，一个白色的感叹号，我去，钓到了一个厉害的钓竿。嘿嘿呀，这不是天助我也吗？好，兄弟们，等级最高的钓竿已经到手。小只版甲壳人蛙，今天我势在必得。走你！2个感叹号，钓了一个蛤蟆。不跟他打，接着钓。甲壳人蛙是3个感叹号，然后呱呱泡蛙是2个感叹号。旁边怎么突然出现了一个金色的宝可梦？这应该是个 BOSS。不急，等我这一杆上来再去收拾他。上来了！靠，一个大螃蟹，不跟他打。无极泰纳，给我上！这是一只杖尾鳞甲龙，也是100级的。嘿嘿呀，不知道是不是我无极泰纳的对手。先给他来一招毒液冲击。伤害不是很理想。我去，一下打了无极泰纳半管血。无极光束，给我射他！虽然我看不到你们，这棵树挡住我了。嘿嘿呀！等会儿，他使用了复古，然后他的血条直接变成了一丝丝。哦，这个技能是减少他的生命值，然后换来的是攻击急剧提升。嘿嘿呀，笑死大牙了！他攻击我，然后失败了，我没掉血。给他来一招破坏光线，他的攻击又失败了。兄弟们，我的无极泰纳是不是克制他？好，成功取得胜利。我知道了，无极泰纳是龙族。他也是龙族，但是没有无极泰纳的段位高。打败了他，给了2个东西，龙之石板还有不变之石，全部拿走。虽然目前不知道有什么用。走，回去看看上次抓到的呱呱泡蛙是什么特性。过去，前面这是个什么东西？这也太帅了吧！4个爪子，好像不是 BOSS， 应该是神兽。旁边还有一个，这个是 BOSS。一般身体是金色的都是 BOSS。不过我的无极泰纳状态不是很好，现在不适合战斗。先来找小姐姐给我的宝可梦们恢复一下状态。嘿嘿呀，我又回来了！人呢？完了，让他俩都给跑了。先看看呱呱泡蛙吧，是我的，总归是我的，不是我的，再怎么着也不是我的。我不禁陷入了沉思，特性又是激流，羁绊特性的这么难抓吗？钓鱼这东西啊，我发现它还真的有点上瘾，你永远不知道它能钓上来个什么玩意儿。你看，钓上来一坨臭泥，我才不跟你打呢。2个感叹号，嘿嘿呀，甲壳人蛙，兄弟们，功夫不负有心人呐！如果这个再不是小只版，我就放弃了，因为它可能本就不属于我。大3之后直接扔出高级球 ，nice， 一发入魂。兄弟们，我放弃了，抓了4个，全都是激流。刚才抓的这一只也太小了吧！再看看我之前抓的，完全不是一个重量，这差距。等会儿，兄弟们，我发现了一个严重的问题，我的无极泰纳呢？电脑里没有，背包里也没有，不能自己跑了吧？